好，开始看一下空压机和灌装机的电源线是否连接正确，然后再看一下气管子，来插上。这个气管插的时候要注意啊哈，它这个地方是向里摁的，拔的时候，特别是拔的时候，演示一下。对，一边按，然后一边拔。对，好，重新安上。好，打开空压机，这个红色的按钮向上一拔，然后看压力表是否向上升。这就说明空压机正常工作。好，现在打开。对，把这个打开。好，然后就说明气已经接通到灌装机上了。好，现在开始操作灌装机。灌装机的出料嘴安装上，料斗安装好。然后这个急停的开关看看有没有按进去，如果不工作的话，这个急停的开关有可能是按进去的，所以说要旋转出来。还有这个开关是手动、自动，现在的状况就是手动，然后特别是这个脚踏板。好，演示一下。好，再来。好。如果是调成自动的，就这样。还有这个亮度多少啊？哈，是调这个旋钮。这里有个刻度，这样调节。像这是量少，像这旋转是量多哈。还有就是，如果客户收到货，然后这空压机不工作，有时候也是一种情况哈，就说明这个空压机，看一下压力表是不是满着。现在这个空压机处于静止状态，然后我们就把这里一个这个地方向外一拔，然后它就放气儿了。放气之后，它空压机又正常开始工作。